古人快攻到襄陽啦！有國政大客，驚乜鬼？細路哥睇咩睇？想分高下啊！我今日申請啊！襄陽告假！界舊項與打鐵滿星，半剪破燈照出幾道影，師傅一挑肯得精，唔怕零，用口調戲壓住一世名。英雄一口氣撐到尾，平認輸到最後先算誰？默認舌上手指早起間，夜半山頂對住冷分明，街市背後暗角有人睇，一句多謝留返俾將來。英雄一口氣撐到尾，別低再上牙關咬住死，雙手無兵器，心有利人非，今日明認輸到最後先算誰？你問值唔值用雙把換尊嚴？我話行到黑都要行出天，就算得一朝一朝守住線，背後有故鄉，面前有仇怨。英雄一口氣撐到尾，口氣講句我冇跪。